要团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Lily。现在呢，我们在二环北路、二环东路这边，准备要去拿那个车牌。之前姐姐过户这辆车的时候拿到的是临时车牌嘛，然后隔了一天就可以拿这个车牌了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正在过来。这边呢是那个朗宇服务站，就是领车牌的地方。对，今天阴雨蒙蒙的，特别难受。今天呢是老爸开车过来，因为下雨嘛，所以就不想坐电动车过来了，姐姐坐在副驾驶上。这个临时车牌呢，等一下领车牌是要放回去还回去的。好啦，搞定了没？去拿车牌。啊，下雨天，这边就是朗宇服务站了。下雨天凹处湿哒哒的，有喂有喂有喂，哎呀，湿哒哒湿哒哒的。姐姐现在正在签名车牌号，是现在呢已经领到车牌了，还会有这个螺钉，我来拿。嗯，发了，已经领到车牌了，以后看到这个车牌啊，那个样子点。走了，这下雨天，看姐姐都蜷缩成一坨了，我要走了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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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现在呢已经到这个车子保养的地方了。小屁股。哇！好了，姐姐已经下好单确认了，就等着要开到这个空位上。姐姐花了多少钱呀？88块钱。网上下的单。对，换一个全合成的机油。今天让那个小哥去检测一下，他说我这个机油是可以换了，因为只剩最后一格了。然后其实油呢也不算很黑，但是我总感觉他这个不换的话会影响我以后的油耗。对于我的车呢，没有那种，哎，就是保养，保养一下会好。来个小保养，88这里。你别抖了啊，我好冷啊。你看它那个烟还是白色的，是不是汽油没有燃烧充分呢？奇奇怪怪，这个车开进来没有开正，所以那个修车店保养店的小哥就坐到车上了，准备要开过来，那个车要刚刚好。姐姐现在正在对那个机油，是不是她下单的那一种？好嘞，正确吗？正确，可以。已经很黑。黑呀、啊。含水量超标了。含水量超标。空气滤这个是空调吗？空气的。就空调嘛。空气的。不是。发动机用的。哦。那这个多少钱？我要查一下。空气。姐，你看得到吗？我是不懂看了，我就是来这里瞅两眼的，观摩一下。这是第一次看到这个车子的底盘呢。现在正在换那个油，把原先的油留下来。好了，已经换完这个机油了，现在又把车开到这边，看一下其他部位。现在小哥正在帮我们上车牌。Hello， 我们现在呢已经保养完车子了，现在准备要回去，
去，这个时间点呢都是下班买菜的时候了，好多人呀。Hello， 我们现在呢已经回到镇上了，下着雨，然后准备要买两块猪肉，准备要包粽子。看着还可以吧？好了，称了一下，71块钱。哥，你要给他干啊？啊，不干我靠，都不干了，真该死。无论你干什么，这个叫我都忘记把油蒸皮干呀。这个还弄开。已经上车了，我们准备要回去，等一下做晚饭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先更新到这里吧，希望大家多多关注我的频道哈。